今天继续给你分享一个没有用的小知识，你可能经常见到，但是几乎却不会问起来。银行卡上凸起来的卡号还有个人信息了，哎，当然，由于这是个人信息还很敏感，我就拿胶带贴上了一部分。拿出你的卡来看看，然后想一想，他们为什么要凸起来呢？难道只是为了手感这么简单吗？错了，他们是为了配合这个东西——信用卡压印机而存在的。在早期啊，还没有像现在这么发达的网络的时候，当你拿着信用卡去消费的时候呢，商家是无法实时的将你的卡片信息传到银行完成这笔资金的转移的。那怎么办呢？哎，那就将他的账户信息、你的账户信息以及这次交易的信息一起拓印在单据上，先签字画押，然后再去找银行处理嘛。机器呢是这么操作的，在这块金属板上印着的是凸起来的商家的收款信息，比方说他的开户银行账号、地址等等，然后把你的信用卡放在这个位置，上面压上这样的三联单据，哎，你看中间还夹着复写纸呢，这个玩意儿现在也很少见到了，大概只有80、70后才会感到亲切吧。压上去之后呢，再将这个滑块从左到右干脆利落的滑过去就完事儿了。当然，这一台的金额呢，好像是要在手写上去的。如果用的是这一款的话，哎，是能够将设置好的金额一并给印上去的。其实老东西吧，看上去呢有一种莫名的庄重感。当你把卡片掏出来往那儿一放，然后那个咔嗒声一响，你一定会有一种钱就是从自己的口袋里面滑出去了的肉疼感，比起扫码来的要真实太多啊。我宁愿现在还是在用这个，那样的话我一个月肯定能省很多钱呢。